快来感受植物踏染一船被套的浪漫与美丽吧！趁着冬天还没有到来，花草还没有凋落，摘一些喜欢的鲜花和叶子来踏染一船被套，留住秋天的色彩，把大自然的美丽色彩印在被子上。踏染被套时，可以在里面放一层塑料纸隔在中间，以免把花色印到另一面。这紫色的薰衣草印出来，我想一定很美。哇，还不错。把要印染的植物放在布料上，覆盖一层厨房纸，用小锤在上面均匀敲打每一个部位，这样就踏染成功了。也可以用胶带来固定，可是试了几次，还是觉得厨房纸比较好用。我们在踏染时需要注意的是，在选择植物的时候，要摘一些叶片稍薄、鲜艳，并且较嫩、汁水不太丰富的植物，这样在踏染时就能轻松上色，不会一团糊，可以让植物的形体和叶脉都印上去。每一种植物和花朵都有它不同的色彩和美感，你可以按照你喜欢的样子来随意拼图。准备在被套的中间用花朵拼出一个浪漫的爱心，一起来看看踏染后的效果吧。哇，好美好浪漫哦！把染好的被套拿去固色，把固色的明矾放入水中，让它融化。染好的被套放入明矾水中，让它浸泡半小时来固色。浸泡后还是会有一些掉色，但是这样的深浅叠加、啾啾的颜色也有它的美。晾干后铺到床上，去看看效果吧。这样的植物踏染你喜欢吗？赶快去试试吧。